这是我的第三首英文老歌系列，是 Moon River， 应该是我觉得像比我这上年纪的应该都会知道这首歌，是奥黛丽·赫本演的《蒂凡尼早餐》的这个电影的主题曲。然后它其实是有一点点悲伤，但是我不想让画面太过悲伤，我是把它转成一个浪漫的子，因为这种三拍子的，它是有一点点非常浪漫的华尔兹，所以这是我的第三首老歌的元素啊，月光河，然后风吹的感觉。那很多人的夜晚都是深蓝，为什么是这种？因为我觉得深蓝色它有一个秘境，一个很好像是沉静的感觉，但我觉得紫色它是浪漫的，然后它是很淡淡的愁，符合这首歌，我不让它变得太伤心，我是有一点点淡淡的愁，那个愁是浪漫的感觉。